国文化。由江苏省演艺集团、江苏省文化交流协会、佛光山西来寺、美国江苏总商会联合举办的原创歌剧《鉴真东渡》2019美国巡回演出新闻发布会近日在洛杉矶举行。我们非常高兴地看到啊，中国的歌剧啊、也来到西方，通过这样的一个形式，不仅呢可以啊、推广我们中国的啊、文化，同时呢与西方进行文化艺术的交流。那这一场歌剧呢，它的题材又跟佛教有关，就是介绍啊、中国的唐代一位啊、高僧鉴真大师。鉴真大师呢，在唐朝的时候，他六次东渡日本，在第六次终于成功地把中国的律宗、把中国的佛教带到了日本，啊，也成为日本的律宗的祖师。我们今天呢，在现在的社会里面来推动这样的一个题材，其实也是希望能够推广世界各国人民之间啊，各种文化之间的交流。新闻发布会上，江苏省演艺集团董事长郑泽云通过视频祝歌剧《鉴真东渡》在美国巡演成功。江苏省演艺集团的代表和《鉴真东渡》的主要演员也通过视频表示，这部歌剧代表了中国一流的歌剧创作水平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将为海外侨胞呈现出精彩的表演。这回赴美的阵容非常强大，在国际也实属罕见，200人的阵容，包括一个几十人的现场交响乐团，几位著名的国际有名的歌剧歌唱家，100多位合唱演员和舞蹈演员，大家到现场将会看到这场歌剧，几乎是呈现了唐代时期的盛大的服装、舞台以及美丽的当时的各种文化的元素。美国江苏经贸文化联合会会长徐晓峰等来宾表示，希望原创歌剧《鉴真东渡》能获得美国华人华侨的喜爱，将全力支持这部具有深刻文化内涵、制作精良的原创歌剧演出，并预祝本次美国巡演圆满成功。